除夜，唐·崔涂。迢递三巴路，积微万里深。乱山残雪夜，孤竹异乡人。见于骨肉远，转于同仆亲。那堪正漂泊，明日岁华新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跋涉在道路崎岖又遥远的三八路上，客居在万里之外的危险地方，四面群山下，残雪映寒夜，对主夜坐，我这他乡之客，因离亲人越来越远，反而与书童和仆人渐渐亲近，真难以忍受在漂泊中度过除夕夜，到明天岁月更新，就是新的一年。再读一遍，除夜。迢递三巴路，积微万里深。乱山残雪夜，孤竹异乡人。见于骨肉远，转于同仆亲。哪堪正漂泊，明日岁华新。